银行，坏，帮忙，帮助，小朋友，信，信封，认识，最近，听说，见面，事情，帮，钱包，拉，啊，怎么办？车站，汽车，飞机场，马路，路口，十字路口，对面，旅行，饭店，旅馆，袋子，参观，地图，照相机，照相，照片，相片，风景，南部，西部，北部，东部，中间，离，离开，经过，往，送，放，近，远，向，转。